国内社会焦点来看到，嘉义某私立幼儿园昨天刚开学却发生了乌龙事件。一名父亲要接女儿放学回家，老师因为还不熟悉挂错名牌带错了小孩，但这名家长也没有发现，就把别人的女儿给接走，直到对方家长接小孩扑空才发现不对劲。过程当中双方家长也爆发口角，对此园方已经解聘错教幼童的老师，后续将依调查报告依法进行行政裁处。教育处吗？市府教育处人员来到幼儿园门口，因为一号才刚开学就发生乌龙事件，老师竟然让家长接错小孩。他把另外一个报给那个家长，那这个家长也不查，没有特别注意小孩子接报啊，所以也没仔细看脸。发生在嘉义某间私立幼儿园，一号下午一名女童父亲去接女儿放学，但老师还不熟悉学童，因此挂错名牌带错人。夸张的是，第一时间爸爸只觉得鞋子怎么怪怪的，甚至折回幼儿园告诉老师小孩鞋子穿错了，但还是没发现女儿不是他家的。带上车后还跟小孩对话，接着带着女童下车去买鸡蛋糕，一路带错娃，直到对方阿公阿嬷接小孩扑空才惊见孙女被不认识的男子带走。后来请他赶快接回来啊，当然回来在门口就跟那个阿嬷就有点冲突，那个我们都可以理解，因为他孙女被抱错，他很生气嘛。女童父亲接到园方电话，发现接错人，才开车载回幼儿园。双方家属还因而发生争执，家长也立即到派出所备案。经查行车记录器，初步了解女童没有被伤害。针对他们报告的内容跟相关的，譬如说那个经过的状况来做了解。园方当天开会解聘当事老师，并完成消安通报。教育局后续将依调查报告进行行政裁处。不过开学第一天却发生如此大乌龙，实在让家长放不下心。记者蔡崇武加以报道。